还记得当初我牵起你手的时候，你开玩笑的说要付钱哦，我说好，我把一辈子付给你，现在我想可以交货了。小时候是我们掌上明珠唯一的公主啊，小心就交给你了，有什么问题我就找你了，未来我会也把她当公主捧在手心上。未来我会牵着你的手一直走下去，陪伴着你永远不放手，老婆我爱你。在你面前我可以做最真实的自己，我好幸运能遇到这样温暖的你。从今以后我们不只是爱人家人，也是人生的伙伴，我会永远支持你，携手一起面对未来。谢谢你始终如一的爱着我。很多人来参加我们的婚宴，希望大家玩得开心。